就大家看得出来啊，我是徐志胜，真的，就大家看得出来，我这个长相就很符合这个行业的要求了。就是无论台下的观众在干什么，只要我上台，大家都会忍不住的看我几眼，然后说这个好笑啊，这个。进入这个行业之后，我确实经历了很多我以为我永远不会经历的事情，就比如说前一段时间我去参加了一个直播带货活动，我当时自己背着书包就去了，负责接待的人也很热情，正在那跟我聊天，聊到最后问我说咱们的艺人什么时候到。而且关键导演在分配产品的跟我说，说志胜啊，你今天负责的产品就是卖面膜。当时我都懵了，我说导演啊，就我这个长相你让我卖面和卖膜都行。这就炸了，我天。但卖面膜会不会太冒险了呀？而且确实当我拿着面膜出现在直播间的时候，看直播的观众也很激动，就在那里疯狂地发弹幕，但我发现没有一条弹幕在讨论产品，全都是问号。我就特别不解，直播结束我就问导演，我说导演啊，你到底想通过我这张脸来表现这个面膜的什么作用？副作用吗？刘老师都笑成这样了，还不拍吗？真的，我有时候看着自己的长相，我都在那想，我说这个长相还有什么能失去的呢？直到我开始脱发，哇，这要死灯了啊，要死灯了！真的，就随着发际线越来越高，脸还越来越长，我就感觉我的脸在跟头发抢地盘。就跟大家说句实话，以前这些部分都不是脸。就这个头发掉的呀，是真给我长脸。对不住啊！我，就因为这个长相和这个发型，就很难让人相信我是一个95年生的人。真的，你们的反应刺痛了我。我今年刚刚研究生毕业。我发现我这个长相却总让人感觉我过得很悲惨。就前一段时间我去我们楼下便利店买牙刷，我正在那挑了，突然老板凑过来说这个最便宜。老师没有机会了。智胜四灯最高兴的是何广智。真的，我当时都懵了，我就心想，我说这是什么意思？结果他以为我还在纠结，说真的没有比这个再便宜的了。哎呀，这个长相可能唯一让我感到安慰的是，就是真的会有人来安慰我。经常会有朋友看着看着我说：“志胜，没事，没事，你自己啊想开点。”就经常安慰的我手足无措。因为没有人安慰我的时候我也不自卑，但大家一安慰我，我就感觉不自卑是我的问题，是我没有意识到自己长相的严重性。但我就认为啊，人的长相肯定都是平等的，只是长得不同而已。但是你会发现有些人就喜欢对别人的长相指指点点，经常我就认为啊，谁也没资格评价别人的长相，因为这个世界上就不存在绝对的美，也不存在绝对的丑。但上次说到这里，一个朋友打断我说，你这个话说的有点绝对啊。
了。所以我就特别喜欢脱口秀，因为脱口秀的观众看到我这个长相就是很开心的笑。有一次我去演出，上台之后一句话没说，全场爆笑了5分钟。就在那5分钟里，我就明白了什么叫天生我材必有用。但我想着这毕竟是个语言艺术呀，我就给大家说，大家能不能静下来听听我的内容。大家一听说，我的天，口音也这么好笑。好吧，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徐志胜，就我没有容貌焦虑。太快了，我头发都这样了，我都不焦虑，你说豆豆你们焦虑什么？哎呀，但是刚才庞博老师说他是色弱嘛，其实我是红绿色盲。我也是在知道庞博老师是色弱之后，我才知道原来我们色盲分为红绿色盲、蓝绿色盲之外，还分为好看的色盲和不好看的色盲。但是我也确实因为得了色盲之后，得到了一些对我长相的肯定。因为每一次我看那个色卡的时候，医生都在那儿，你好好看。我说这好看就完了吗？还好好看。我也是得了色盲之后才发现，原来大家对一个病的态度竟然可以是好奇大于同情。就我是在高中确诊的色盲，就我确诊色盲之后，我的同学就直接以我为中心把我围成了一个圈。我当时站在圈中间，看着大家那种期待的眼神，我就感觉自己是一个色盲表演艺术家。而且这个时候还有同学出来说，志胜来，你看那是什么颜色，你看这是什么颜色，那种感觉就是，哦，你是色盲呀，那我非得给你点颜色瞧瞧。关键是我在那看不到颜色，他们还在那里鼓励我说，志胜没事，你再仔细看看。我当时都懵了，我说怎么仔细看看，就是我色盲是因为我太粗心了是吗？这都不看。而且大家要知道，色盲这是一种病，而且这种病治不好，这是一种绝症啊。绝症。但这个病真的没有人同情你，还会有人嘲笑你的口音。而且色盲作为高中生物的一个重要知识点，就我的同学后来看我的眼神中开始充满了对知识的渴望，就他们开始不光关心我，他们开始关心我爸妈，说志胜你是色盲，那你爸妈呢？我说不是啊。哦，那他们的基因型是大 A 小 A 啊。是1/4呀。而且色盲这个病对我可能生活造成最大的一个影响，就是我过马路的时候是分不清红绿灯的。我第一次过马路看到红绿灯，我还特别奇怪，我还去问过我们老师，我说老师啊，为什么红绿灯这么重要的东西要用两种这么不容易区分的颜色？那老师都懵了，说因为这个就是人类最容易区分的颜色。而且我妈知道我是红绿色盲之后，就一直跟我说，说你过马路的时候呀，一定要别人过的时候你再过。但这个时候就有一个问题，我总有自己过的时候吧。每次这个时候我都要在那里等，等一个人来。而且这个时候如果刚好是红灯的话非常合理，我就在那里等红灯。但如果是绿灯的话，他会发现我也不走，但一旦他从我身边经过，我就会立马跟上去。
就这么跟了四五个单身女性之后了，我就发现了一个问题，就是女生啊，一旦发现我跟上去之后，就会开始不自觉地加快自己的脚步，但是她们加快脚步，在我眼中意味着绿灯的时间已经不多了。他被超过了，应该是第一了，应该。后来啊，我就开始很认真的总结红绿灯的规律。后来真的让我总结出来，就在我眼中啊，绿灯亮，红灯没那么亮。我就靠这个来过马路。但是很多朋友会特别奇怪，说志胜啊，那你黄灯怎么办？我说黄灯我本来就认识呀。我就发现啊，我这种色盲是属于生理性的色盲，就看不清红绿灯。但是现在在这个社会上有很多精神性色盲，因为他们过马路的时候也不看红绿灯，他们只看身边有几个人，只要超过三个，红灯唯一的作用就是为了烘托一种喜庆的气氛。真的，有一次我跟你大妈在那闯红灯，我说大妈大妈，这不是红灯吗？哎呀小伙子，你走着走着就绿了。发表这里，谢谢大家。